家人们，把曾经高老师拿下就得劲儿啊！ Let's go, let's go, free, free, y'all. 老师，问个事儿啊，就是你家里介意，就是说你找个比自己小点的不？就介意啊。零零后就，我爸妈都喜欢比我小的。不，你说实话，老师啊，是你爸妈喜欢还是你喜欢小的啊？我也喜欢。你这给我整的，你说啊？你家里愿意让你找个比自己大的吗？愿意，老愿意了。我妈说了。大的吧会疼人儿啊，我以前也处过一个比自己大点儿的三五个月，我没寻思，我没谈过像你这么大的，就我怎么大了？你大就车到了，老师回家吧行不行？走吧啊，干嘛去？回家呀，我跟你回去，走吧。你干嘛去？不是天儿马上下雨了啊，我避会儿雨，你万一给我浇个帽子呢？我避一会儿我就走，哎呀，你看啊啊，避雨啊啊，对，你打算避多长时间呢？你少说三五百天，多了咱也不敢说。反正我避一会儿就走，你这啊。上学的时候没发现你脸皮这么厚啊？我厚吗？你不知道事儿还多呢，走吧，老师，走吧，走走走走。走走